各位好，我们来看范例二，这是更简单的一个题目了。A、B 两球，质量比3:5，然后 A 去撞 B， 然后 A 反弹。那请问 B 的最后的速度是多少？那今天以 A 和 B 为一个系统 ，A 撞 B，B 撞 A， 有没有第三者呢？有没有第三者对 A、B 施力？没有。所以系统没有受到外力，所以系统的总动量就会守恒，那所以我们就可以这样列式就是 N A V A 加 N B V B 就要等于后来的，这是碰撞前的总动量，那就要等于碰撞后的总动量，后就是 NA VA prime， 就是碰撞后的速度，然后 NB VB prime， 就这么简单。那就把我们的已知的条件呢带进去。那已知的条件，质量比是3:5，所以 NA 都可以设为3公斤 ，NB 都设为5公斤，那就可以再写一遍，写一遍，这只是数学。好，然后呢，再把题目给的符号代入 3V0， A 一开始的速度是速度是 V0， 然后 B 的一开始是0，是静止的。后来是四分之一，但是要注意它是反向所以它是1/4 V0， 但要加负号。然后所求就是五，所求就是 VB prime， 也就是说题目要我们用 V0 来表示 VB prime， 所以这样的算起来是4/32，1/4 1/4 V0 就会等于5 VB prime， 所以 VB prime 就是多少，就会是1/3 V0， 就这么简单，谢谢。